诗词也是你来写我翻的是吧、要不然你还能找谁呢？这么好的钢琴家跟这么好的朗诵者，这样的演你不来看，那你要等什么时候呢？对啊，你还要等谁来演呢？对不对？我们第一次演的时候呢，张姐就张艾嘉对于这个故事，你真的觉得是一个惊悚鬼故事。但第二次就是你只要改几，真的改三句话的语气，它变成是到结尾是，你会为他流泪，你会为他说啊，就这个叹息，然后就来说这个战争害的这对情人最后是要这样子的结束，它就多加了一个层面，变成惊悚鬼故事加上凄美的爱情故事。所以我看到说啊，这个作品有就是说被像张姐这样子的艺术家诠释之后啊，我们看到了，我至少看到更深的层面。然后我们再来找比方说像拉威尔的 Gaspar de la Nuit 夜之加斯巴，三个也是跟鬼故事啊或妖怪啊或死亡有关的作品，他这三个曲子是跟诗有关系，所以张姐会先朗诵这个诗，然后严俊杰来谈这个作品，那我们会结合一点点影像。我觉得我们做中文版是有道理的，因为它需要一个很直接的沟通。当然，德文是有某方面的好处，因为李斯特毕竟是根据德文版谱写的，有一些你会觉得说那个旋律的节奏跟德文的那个音韵是更搭配的。所以我那时候当然就很希望说他们能够录下来，因为没有录太可惜了。我之前问过一位法国钢琴家，他提到的作品，他跟我讲说你一定要录中文版的诗词，也是你来写我翻的是吧、要不然你还能找谁呢？就自己辛苦来做这个，他其实蛮长的。我以为说这你可以，不是这只有我可以，是他是一些劳师动众又没有钱的事情啊，所以只能够找自己来做这样子。有啊，我知道你真的很能写，所以我也很期待这个中文版的，尽力做到我们想要把它做到最好的。所以非常非常开心能够到云门剧场来，我们来呈现这样一个作品。特别是在晚上，就是一个感觉好像月黑风高的一个地方啊哈哈。希望这个作品，我不能说抛砖引玉，应该说抛玉引玉这样子啊，就是我们可以刺激大家来，还有很多类似的作品可以去展现。我们看到这种艺术表演艺术的价值在什么地方，所以希望这一次是一个很难得的体会，这是一个好作品。既然大家不知道，那我们就演给大家看，演了你总该知道吧。而且我们请这么好的钢琴家跟这么好的朗诵者，这样的演你不来看，那你要等什么时候呢？对啊，你还要等谁来演呢？对不对？好哦，那我们就非常期待我们10月19、20在云门剧场来看旧园圃策划的这个张艾嘉与严俊杰的音乐鬼故事，两天三场，对不对？对吧？自己都有点对吗？我们要看到一个很恍神的来宾这样子，对。他四处查看，床下、壁炉、衣柜里都没人，他无法理解，他自何处来，又从哪里逃出去？